三界传言，昆仑山巅有一神殿云烟渡，殿内有神器无量秤，窥人心欲望，众生可典当自身一切，与之换取所求。求神君让我换回寿命。早就和你说过，云烟渡可典当世间万物，但最终都由无量秤来称量定，你拿寿命当筹码，乃是死道，不可赎回。求神君让我上无量秤试上一试，否则小仙心有不甘。我愿用我的修为换回我的寿数。贪心鬼，你已经做了死当的东西，还妄图赎回？我无量秤的规矩从来不是开玩笑的。欺人太甚！阁下当年典当自身寿命之时，我已提醒此乃死道，不可赎回。我当时不过一时糊涂，如今方知悔改，为何不能变通一耳？你当我云烟渡是什么地方？是你想当就当，想赎就赎的吗？云烟渡自称不可为恶，如今却放任我寿命将尽。既然如此，今日我便毁了这云烟渡。你修炼魔功入魔道，是容你不得了。神君，这世上以实力评正邪，我若当道，你便是魔道。纵使你是神兽貔貅又如何？中了我的魔毒，我看你能坚持到何时。
仙白牡丹，多谢上仙搭救之恩。敢问上仙名讳，又为何会出现在这幻阵之中？不敢担上仙之名，在下杜恒，本要去云烟渡，偶然看到仙子在这幻阵中遇险，故而施救。恕在下冒犯，看仙子如此面善，不知在下在哪里见过仙子？小仙也觉得上仙很是熟悉，但却想不起来何时见过。看来是在下与仙子有缘。对了，方才在阵中，我见上仙用一只会发光的穗子破了阵中法术，不知是何信物，竟如此神验。你说这个呀？这个是云烟渡的抵押凭证，若想要赎回抵押之物，可由傀儡之眼自由进入云烟渡，不需要闯阵。想不到这东西竟如此神奇，可是我从未到过云烟渡，又怎么会有云烟渡的信物呢？仙子从未来过云烟渡？是啊，从我记事起并从未出过华林岛。既是如此，去了云烟渡便可知晓。上仙说的正是。仙子不必以上仙称呼，在下只不过是一介散仙罢了。走，往云烟渡去。嗯。上仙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只是觉得有点熟悉罢了。小仙杜恒前来拜见。上仙若有所求，则站于无量秤上即可。若要赎回，把傀儡凭证放于另一端。申成灵，多嘴。听成灵语气，莫非认得在下？那是自然，你以前是最喜欢我的。可是后来上仙身有信物，之前必然来过此处典当，成灵认识上仙也不意外。请问上仙，在下对抵押之物毫无记忆，该如何赎回？上仙站于无量秤上便可知典当之物，至于赎回，便要看自身是否有等价之物交换了。来，快上来。站好了，目前想要知道的我都告诉你。我居然点到了记忆与情爱，究竟发生了何事？上仙可否告知？上仙经历我无可言说，但上仙可自行选择赎回。你知道吗？我自然是知道的，但我不能说，时机未到，擅自泄露典当之物要遭天罚。好吧。竟没想到上仙会漠视情爱，不知上仙原身是否是根千年枯木？我并非。仙子莫要调笑在下，天涯芳草易寻，人间知音难觅，若是难觅，没有也未尝不可。既然已经没有了情爱，即便你遇到了，又怎知是不是呢？仙子所言有理，那我便用功德换回情爱吧。是为了他换回情爱吧？不行不行，我不喜欢他，不给换。成灵，莫要冒犯牡丹仙子。那你不是为了他才换回情爱？不是。那就好，
既然不是为了他，就还给你。是所剩功德，能否将其移还回？不行啊，你的记忆做了死的。上仙可还有其他所求？多谢上仙，在下别无所求，记忆皆往事，记不起来也就罢了。恒上仙可有不是？啊，没事，在下只是偶然想起些过往。在下与仙子似是故人。我应该是没见过上仙的，初见时也有似曾相识的感觉，还倒是自己的错觉。哎呀，烦死了，我不喜欢神。上仙与那小花仙如此亲密。喂，你说的是我吗？就是你，你是来做什么的？要换还是要赎？不换也不赎的，就快走。你不可无礼。哼。这位仙子可曾想好所求之事了？嗯。我想知道百花宴上毒杀师尊的凶手信息。妖君遇害，仙子想要以何物抵押？我想用功德。哎呦呦，仙子功德不够，混不了，还是快先离开吧。那我用自身寿命来换。仙子，云烟渡抵押寿命乃是死当，不可赎回的。不行不行，仙子没有寿命，筹码不够。没有寿命？此乃天机，恕无量秤无法泄露。难道就只能认杀害师尊的凶手，逍遥法外了吗？仙子，云烟渡的交换代价极高，若非万不得已，不要轻易典当。可以我现在的修为，无法查清毒杀师尊以及夺取上仙寿数的凶手。若不求助云烟渡，我该如何是好？我可以陪你一起去查。杜恒上仙愿意帮我？花灵岛这一次无辜遭劫，我出手相助也是一桩功德。多谢上仙相助。牡丹，云烟渡一行可还顺利？我去了云烟渡，可惜并无足够代价换取凶手信息。你没有受伤吧？嗯，茶花姐姐，我本以为这次去的云烟渡可能就回不来了，幸亏遇上一位杜恒上仙，他在般若幻阵里救了我。若不是他，我还避不开般若幻阵呢。你避开了云烟渡的幻阵？嗯。杜恒上仙说，只要唤醒云烟渡的典当傀儡，便可由傀儡指引直接进入云烟渡。啊，对了，我见的傀儡之下的金穗子与师尊送我的这簇一模一样，我想着这应该是云烟渡的凭证吧，就是不知道为何不完整。我把它物归原主。
牡丹，既然云烟渡都未能换回凶手信息，我们还是不要强求了。冬日开花，旨意在即，我们还是抓紧修炼吧。师尊与上仙被害一事如何一笔带过？杜恒上仙与我一同调查，即便没有云烟渡，我也定要查出凶手。杜恒非我族类，他绝不能调查我花灵岛之事，以防他别有用心。杜恒上仙与我有救命之恩，若他真有歹心，又何必救我？姐姐，杜恒上仙此次前来是我求他来一起帮忙的。我也只是担心嘛。你就别多想了。百花宴当晚听神卫来报，他曾见蒙面之人逃入迷雾林中。仙子可否告知在下，百花宴当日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师尊被害当日，花灵岛宴请众位上仙。姚君今日有一事相求，前阵子人皇登基，王母发下旨意，要百花在冬日开放，可这百花当中唯独腊梅在冬日绽放，其余诸花若是逆时开放，必定损耗精气。我曾劝谏王母收回此旨意，可人皇地位尊崇，王母不愿驳其颜面。如今我想请各位与我一同联名，助我劝谏王母，让百花顺时开放。百花生于天地之间，要如何为人皇俯首，老夫定力挺花王。我也愿相助花王。我也愿意。百花宴上，师尊中魔毒身亡，紧接着又有三位上仙被夺手遇害。仙子莫急，在下定当帮助仙子找到凶手。有上仙相助，小仙心下便不再慌张。哎，那是什么？这应该是令牌的边缘，你可曾见过这个相似之物？令牌，我师父乃是天门宗长老，我似乎在天门宗道童身上见过。莫非？啊！仙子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杜恒上仙，上仙，啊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只是看到惊奇袭击仙子，恍惚想起一女子。那女子定是上仙极为重要之人，便是典当了记忆也不曾忘却。仙子莫要取笑。这里就是天门宗的后山了，如果你对灵彻前辈还有颜真前辈有所怀疑的话，可以从这里上山以便查访。如此甚好。这是什么？杜恒上仙，你怎么了？牡丹仙子，你先在此等候，此处有魔修的踪迹，我先前去查探，如果我两炷香之内未归，你就去天门宗求助。我也去。牡丹，仙子，没有让我担心。那你千万小心。竟在此修炼如此邪毒魔功，看来你就是百花宴上夺手的真凶了。既然被你发现，便留不得你。师尊，杜恒上仙，你可有受伤？
并无大碍。看来这位仙友是牡丹仙子的朋友，为何要打伤我天门宗弟子？师尊，他就是夺兽的凶手，弟子无能，不能阻止歹人作恶。我可怜的徒儿就是被他夺去了兽术。心狠手辣夺人兽命的是你。师尊做主，我怎么可能杀害自己的徒儿？颜真前辈，杜恒上仙受我之邀调查百花宴一事，我们在迷雾林找到令牌的碎片，所以前来查证。我亲眼看见他杀害我徒儿。师尊，我和牡丹仙子途经此地，发现魔气迹象，经探查是令徒用魔功夺人寿命，还想嫁祸于我。师尊，够了，待我查明真凶再做定论。颜真前辈，我提议不如让我等去云烟渡换取真相如何？也好，看来只能行此方法。此去云烟渡由我来换取真相吧。花灵岛众仙被夺兽一事很快就会真相大白，需茶花姐姐一同前往。怎会有如此重的魔气？恶人灵车竟已遁入魔道，那百花宴上多位上仙被夺兽，定是这个恶魔所为。还有咱们师尊，一定是被这个恶魔毒死的。孽障，你行此大逆不道之事，还不快快束手就擒！我早已把寿命典当出去，若不练此魔功，我早死了。夺取他人寿命为生，自然难以维持，最终走火入魔，堕入魔道。资质平庸，非我之过，想要活命何错之有？现在想用寿命来换取功法乃是死道，日后定然后悔。杜恒就是云烟渡的主人。孽障，你为求活命修炼魔功残害众生，如果今日老夫不取你性命，如何对得起死去的仙友？没事吧？没事。白牡丹和杜恒怎么就突然消失了？仙子莫急，方才老夫在一团黑雾之中见到了金光闪过，牡丹仙子与杜恒小友身形消失不见，想必定是有什么防身之物，或是另有机缘。另有机缘。小心。牡丹妹妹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就是被气劲冲击了一下，调养几日便好。没事便好了。孽徒灵彻死有余辜，老夫无地自容，两位小友伤重，不如去我天门宗歇息。那就多谢了。奇怪，掉在哪儿了呢？妹妹，嗯，你伤还没好，
还不早些歇歇。我的穗子不见了。不见了？何时不见的？我忘了，莫不是在内室？那可如何是好啊？只能再到处找找了。茶花姐姐，你有心事？没有，看来是我多想了。师尊殒命，花灵岛即将甄选新的花王。茶花姐姐，你要不要试试？花仙族内长辈众多，资历远高于我，即便我想做花王也没有机会。我花仙一族并非仅凭资质和修为竞选花王，反正这云烟渡就近在眼前，你就不想试试？去往云烟渡需经历般若幻阵，我又怎能去的？况且这花王之位又怎能典当获得？甄选夺魁才是正途，否则终究会像那灵彻一样大梦一场空。的确，以力驱使，沉迷欲望，就算能在云烟渡换得所求，可是也要承受相当痛苦的代价。人生而有欲，欲望可驱人前进，那绝望之人在云烟渡得以圆梦，想必付出多少代价也是心甘情愿的吧。颜真上仙，叨扰前辈了，今日乃是人皇下令开花之日，百花宴风波未平，百花只能一直盛开。茶花虽非珍品，但冬日鲜花也算难得。最近发生的事情众多，这些日子承蒙前辈关照，若这些鲜花能给前辈带来一些好心情，也算是功德一件了。有劳仙子费心了，老夫先行谢过。前辈客气了，那小仙就不多打扰了，告辞。还说是什么天门宗的掌门，也不过如此嘛。中了我的摄魂散，也就是一具行尸走肉了。从现在起，我对你下的所有命令你必须服从，甚至不惜牺牲性命帮我夺得花王之位，明白吗？我心甘情愿。花灵岛白牡丹，违抗王母冬日开花之命，明日子时，天罚将至。怎么了？我……进来说吧。我的穗子丢了，没准儿是落在云烟渡了。穗子丢了可以去找啊，你来找我不仅为此吧。
我做了一个梦，梦里似乎是我已经丢失的记忆，我在梦里还梦到了你，杜恒，杜恒哥哥，或许我们之前是有渊源的，你我相遇也是命中注定的。我没有以前的记忆，但是我见到你就感觉特别熟悉。如果你梦里的事情真实发生了，那便是失而复得的缘分吧。失而复得的缘分？嗯，杜恒哥哥，听你这么说我心里真开心。只是什么？我心里也很难受，总觉得师尊之死另有隐情。你若存疑的话便去查明。那你陪我去趟云烟渡好不好？我愿倾尽一切为茶花换得花王之位。我愿倾尽一切为茶花换得花王之位。怎么会这样？小小花仙真是歹毒，既然利用别人来完成自己的目的，发现如此不善，你又怎会如愿？好，那我自己典当便能如愿吗？请乘灵再次称过。你以为你是谁呀、啊？不管你付出任何代价，都当不了花王。请云烟渡主人明示，你说当日当约不成，是因为花王在位，如今姚君已死，为何当约依旧不成？花王牡丹从未易位，姚君只是暂设花王。牡丹，据我所知，花灵岛的牡丹仙子仅白牡丹一人。既然牡丹是花王，那我就杀尽牡丹。我既然杀得了姚君，这白牡丹又算得了什么？发心不善，必遭反噬。竟然真的是你毒害了师尊。茶花姐姐，我那么相信你，你竟为了花王之位谋害师尊。牡丹和玫瑰出身多么高贵啊，你们可曾想过我们这般平凡的花仙要遭受怎样的苦楚？姚君自恃高洁，违抗王母的旨意，他可曾想过王母定会降罪花灵岛，我们所有花仙都将难逃一劫。你根本就不懂师尊的苦心，只为了谋眼前之利。茶花，师尊，为师知道你心切高，偏爱权势，如今我走了，身边再无人提点你，你要好自斟酌。师尊，茶花日后定谨遵师尊之命。眼前之力？是啊，就在眼前了。白牡丹，你与师尊一样自视甚高，无视王母冬日开花的旨意，如今天庭已降下责罚，若我早知道师尊会有天罚，我便不必亲手毒害他了，或许让你们一起死于天罚更好。待此时一过，这花王之位便是我的了，你们牡丹一脉便断绝于此。你休想得逞。
将至，我便在天罚前先替师尊报仇。天罚之火，你是吞不干净的。天罚之火，风吹不灭，水浇不熄，即便你倾尽五湖四海之水也救不了他。白牡丹，今天就死在这儿吧，八王之位终究是我的。我愿以仙玉换牡丹重生。不，我不要换。牡丹危在旦夕，我只能如此。可是若没有仙玉，你便不能长生于三界，与天地同寿。若没有牡丹，我要这天地同寿又有何用？神君不要，你不要为了他而伤害自己。我不要换。我意已决。牡丹，杜恒，你若没有仙韵，便不能与天地同寿。你与他不过萍水相逢，你为什么要与我作对？
我的妹妹，我知道错了，你饶了我吧。你沉溺贪欲，毒害世尊，还妄图利用颜真前辈抢夺花王之位，我留你不得。茶花姐姐，若有来生，愿你能尽修仙根，莫再害人害己。我本愿你无忧无虑，平顺一生，可奈何天不遂人愿，许多苦难要你替我来承受。我要谢谢你。你是谁？若缘法到了，你便会知晓，但我宁愿你永远都不会知道。神君可是爱上了白牡丹妹妹？我亦不知，只是觉得她给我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，只想让她平安喜乐。若她有恙，我愿以身相替。请问仙子，难道这就是爱吗？我亦曾经这样爱过一个人。为何会伤得如此之重？为报世间情浓，我吞噬三界万恶云，然天地尚有尽时，更何况我。如今我遭魔都引动余孽反噬，尚一命不久矣，很快就要灰飞烟灭了。神君，我要如何才能救你？无论付出什么代价，我都愿意承受。你知道的，我无情爱，永远无法给你回应。我可以等。我不是凡人，不入轮回，你等不到的。我不会让你死的。无量城可典当万物，即便付出所有，我也要救你回来。这万万不可，灰飞烟灭也是天意，你不能逆天而为啊。为你付出所有都是值得的。世间情爱无非生死相许，只要你还在，我总会等到的。况且辟邪神君守护三界，若是灰飞烟灭，三界恶念不可控，会祸乱苍生啊。罢了，我的确不可死去，但我命不久矣，如今只能用云烟渡主人之位来抵押典当。
压典当，驱除魔毒。不行，神君性命之重，即便云烟渡主人之位也不可换，当约不成。那我便许下今生仙运，换神君活命。牡丹，不可。神君，我只想让你活着。罢了，那我再用今生所有的记忆与云烟渡的主人之位，加我今生仙运，只求神君活命。神君，就算你失去记忆也无妨，那我们便重新再认识一次。牡丹，我能记起你的时候已经不多了，你既用仙运来换我的性命，那日后有事，我定将用性命来报答。我不要你的命，我只希望神君七情六欲早已点灯，牡丹，我给不了你。那我便等到你赎回情爱的那一天。牡丹，时间不多了，我必须得离开了。云烟渡不可无主，你将成为云烟渡的新主人。神君，神君让我守好云烟渡，可牡丹化仙之位不可无主，那便由他来代替我吧。我红牡丹自今日起便留守在云烟渡，将自由典当，让傀儡娃娃代我承担牡丹化仙之位。花王舍此傀儡，所谓何事？妖君，从今日起，你便暂设花王之位，他便代替我履行牡丹花仙之责。要我暂设花王？花王为何有如此之举？你要去哪儿？我要去等一个人，或许永远都不会再回来了。花王，万万不可！妖君，你就答应我吧。这是我今生唯一求你的事情了。这是他的本命穗子，你替他保管着，好不好？
花王，你这是何苦呢？后来，那个人如何了？那人最后忘记了一切，爱上了另外一个人。难道仙子不恨吗？不恨，因为当时他只是不懂得我的爱。不过现在，他已经懂了。恕在下唐突，那日有幸与仙子见一面，发现仙子的容貌与牡丹相似。不知在下与仙子是否也有渊源？不想说也罢。那在下多问一句，仙子为何留居于此？我在等他。那你等到了吗？看来是等到了，但那个人不是你想要的。你要离开了吗？是，在下告辞，今生不必相见。想不到真相竟是如此，辟邪神君传云烟渡于花王，而神君自己却离开了云烟渡，怪不得多年来遍寻不着。仙子的伤势已经痊愈，可以离开了。可是我还不想走，我还想要一样东西。无量秤上可换一切。我想要的无量秤换不了，只有你能给。神君的爱，我身负貔貅，吞食万物之力，已将七情六欲典当，见云烟渡，震世间万物。你想要的，我没有。那我便等你赎回来。身体好些了吗？杜恒哥哥，我记得我在梦境中
姐姐，你来了。妹妹，快醒醒。嗯，我这是怎么了？是杜恒用仙乐向吴亮秤典当，换回了你的性命。可仙乐一去，他便无法与天地同寿。妹妹真是好福气，能有人愿意为你倾尽所有。姐姐，怎么才能把仙玉还给杜恒？云烟渡自可换取一切。妹妹，你要珍惜杜恒的真心，世间真情最是难得，真羡慕妹妹有人肯为你付出所有。杜恒哥哥，你真傻。只要你还活着，用什么换我都心甘情愿。交换借相思纠缠，也愿为你割舍一段，一火一战，我认定三生悲欢，难以默契自难断。人世的不安，缘劫中辗转，也有你的我归还。一言独语话，换一年多难舍，事情都小仙有一事相问，想请上仙解答。你来了。姐姐，若是在云烟渡做了死当之物，能否换回？只要有人愿意替他牺牲自己最重要的东西，便可换回。姐姐，我想换回杜恒哥哥的仙玉。颜真前辈，怎么是你？分魂之术，哼，花王好手段，既能当云烟渡主人，又能掌管牡丹花王之位，哼，好一手障眼法啊！费尽老夫近百年功夫，终是被老夫给寻到了。原来是你，竟敢觊觎云烟渡！既然你如此藏头露尾，不如将这云烟渡交于我手，我也可以
饶你一命。你妄想，敢垂涎云烟渡，我留你不得。严真掌门现已堕入魔道，杜恒小友，你虽为辟邪神君，但你当年为救苍生，吸收了三界万恶，万恶反噬自身，再加上你当年身中魔毒，功力大退，而如今你更是将仙运典当，就算你化身貔貅，也奈何不了老夫。我利用灵彻为我探寻云烟渡主人多年，可是离开这云烟渡，记忆便会被抹去，一直未能再如愿。哼，哪知这茶花为夺得花王之位，毒杀了姚君，我便顺水推舟，用你白牡丹为我探路。果然，你为我寻得云烟渡两任主人。只要杀了你们，这云烟渡便是我的，我便可以主宰三界。你做梦！情长不成大器。
和你使用分魂之术，功力反而精进了。哼，谁告诉你我是用的分魂之术？那他是谁？为何他身上有你的气息？我倒要看看他的真面目。显形！不他，居然不是分魂之术。花王好手段，竟然做了个傀儡做障眼法。谁是傀儡？你看那穗子可是眼熟，你便是那穗子上的玩偶。那是云烟渡的信物，还说自己不是傀儡。我是傀儡。是傀儡。所以他才是真正的木炭。杜恒哥哥，不是这样的。原来你早就知道了，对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木炭，不是这样的。我得到的爱都是因为他，是你将对红牡丹的爱总赋予了我。我这傀儡没白活一场，竟得到了神君的真爱。神君失去了记忆，我便替他镇守云烟渡。可牡丹花仙之位不可缺，我便用云烟渡傀儡制造了你，让你替我来尽牡丹花仙之责。姐姐，谢谢你给了我生命，可这明明是属于你的爱情，我却阴差阳错的把它给夺走了，对不起。天不遂人愿，或许这就是我强求爱情的结果吧。你们一个个都身不由己，不如将这云烟渡主人之位交于我的手中。想要云烟渡，那也要看看你要不要得起。只是一无用傀儡，能侥幸在这世间走一走，体会喜怒哀乐，得到神君的爱已是万幸，不该执迷。不如让我来导正因果，圆杜恒与红牡丹夙愿。傀儡白牡丹，
愿以神魂为抵押，换取天地之力，封印炎阵，永生永世不可逃出。白牡丹，你可想好了，倘若大约成，这世界上就再也没有你了。过去我一直讨厌你，但我现在看你好像没那么讨厌了。那我便成全你。典当已成，因果将来，你不是想要云烟渡吗？那便成全你，让你永世留在云烟渡。白牡丹，我要杀了你！值得吗？哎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神君，你不会又想典当吧？你已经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换了。此一去，或许此生永别。神君，你欠我的，终究是还不了了。神君，不要换，和牡丹等了你那么多年，你不能轻易负他，还是为了那个傀儡，他有什么好？我心意已决，你不必再讲了。为什么呀？胡牡丹姐姐对你不好吗？你为什么看不见呀？那个傀儡白牡丹已经烟消云散了，你为什么还要为他付出？你和我牡丹姐姐一起不好吗？我知道他好，可我不能违背本心。牡丹，我这句对不起终究还是迟了。你敢抗令？神君，去吧。我愿用此身换彼身，就让白牡丹成为真正的牡丹花仙吧。
你现在已经是真正的牡丹花仙了，是神君用生命换回的你。花王缺位，你去做花王吧。姐姐，花王之位本就该属于你，你也该归位了，用我的命换回神君性命。云烟渡应由神君来守护。神君性命如此之重，你的性命是换不回神君性命的。既然神君用性命换你活着，你一定要好好活。妹妹，去做花王吧，莫要辜负神君对你的深情。我的自由早已被典当了出去，我要留在云烟渡，等着神君再来寻我。花王之位只有你能承担。姐姐，对不起，希望来生神君不会爱错人。我的好妹妹，去吧。我愿以此生功德与花王之位作为死当，换取辟邪神君仍有来生。希望来生转世，你会记得我在云烟渡等你，千万别再爱错人了。
既然相思纠缠，也愿为你割舍一段。欲火一盏，我认定三生悲欢，难以磨尽。为你守着梦未落。